以我在想，当我们今天能够做自媒体，我们能够有自己发声的一个平台的时候呢，我们不妨做一些能够让别人看得到这些演员的天赋，或者说他们努力的地方是在哪里的啊。这样子的话呢，我想这些演员看完之后呢，他们也是觉得是欣慰的，就代表他们的努力，代表他们的某些天赋的上面的表达是有人能够欣赏到的。我觉得这样子做节目的话是比较有意义的。你看我们现在做其他的平台的节目，要不然就是教人怎么赚钱的，对吧？要不然怎么做短视频有流量呢？这些东西真的是太看得太眼前了啊！所以我想我们还是应该做一点有意义的事情，这是我的第一点感慨啊。那第二个感慨是什么呢？就是说其实不光是剧的剧情复杂，整个人在一个江湖中游荡的时候，你看王一博经受的这个网络上面的诽谤，包括他们这个月华的这个股价上面的这个波动，我们就代表了这背后的这些东西其实不会比剧里面的那个剧情简单的，它一定是更加复杂的。但是这些东西啊，我想告诉大家的是，在我看来它是短暂的，它都是瞬间的，它立刻就会消失掉的。只有那些天赋和那些努力是可以让人够长时间能够发掘的，即使今天他们并没有看到这些东西，在未来的某一天他也会发现的。所以我想呢，可能未来我会做一些演员歌手他们的一个成长史，更多的呢能让大家看到他们的一些天赋的地方，他们对于作品的理解的深度，或者是说他们对于在某一个领域上面的一个建树有多少。我也